需要做的只是，第一，把它挪到。这是手摇的对吧？对。基本上就是在这个位置。就基本上就在这个位置。就是我一下刀的时候，它就能够碰到这个石材了，就是说。这个板材。然后我现在就比方说，我设定了它这个坐标点，它现在坐标点我70点，我必须把它变成0，就是所有的 X 轴、Y 轴、Z 轴、A 轴、B 轴都把它变成0，全部清零。对。我现在需要的时候就是清零要G92 X0 Z0 Y0 A0 B0。像前面0。就是清零。对，就是清零，就是说清零就是每次清零，它不是一键能完成的，对吧？它不是一键完成的，是先上档。对，不是，它现在上档键和这个 A 和 G，这个 A 和 B，它必须2个切换的，因为它在一个键上。